水泉穴主要功效通经活络。穴位定位，水泉穴位于足内侧内踝后下方，当太溪直下一寸，跟骨结 节的内侧凹陷处，主治疾病痛经、闭经、月经不调。掌握以下三种穴位疗法，有助于预防和改善上述疾病。一、按摩方法，用大拇指用力按揉水泉穴100至200次，每天坚持，能够治疗腹痛、视物模糊。二、艾灸方法，准备一个打火机，一根艾条，用打火机将艾条点燃，用艾条温和灸5至20分钟，每日一次，可改善痛经、闭经、月经不调等疾病。三、刮痧方法，准备刮痧板，经络油，在穴位上抹上经络油，用脚刮法，让刮痧板与穴位呈45度角，从上而下刮拭水泉穴，每次3分钟，每天一次，可改善月经不调、闭经等。操作完毕。